利多出尽，标普见顶，空头存疑，油价触底。大家好，欢迎收看 ACY 证券今日市场分析，我是你们的分析师 Peter。 在紧张刺激的央行超级周过去之后，年底的市场消息面再度陷入沉寂。除了零星的美国房屋和欧洲制造业数据以外，消息面动能很难掀起太大的风浪。与此同时，上周看似良好的美国通胀非但没有激发买方的兴趣，反而令资产的价格纷纷见顶或回调，不少商品的价格均受到了利多出尽的技术面超涨压力。那么今天我们就从技术面来看一下不同商品的价格位置以及相应的涨跌潜力。先从回调幅度最大的美国股市来说，从标普指数日线图来看，整个11月的上升通道令指数顺利抵达4050关口。然而从11月末的动能上来看，价格的上行完全依赖消息面的支撑，最大的动能分别出现在美国通胀首次下滑以及鲍威尔讲话之后。然而就当价格触及到4000大关后，消息面的动能却无法再让价格向上一步，尤其是上周通胀发布后，行情呈现明显的利多出尽，说明加息放缓的利好已经纳入市价当中，价格上已经满足了涨幅。因此即便未来两周美国数据表现不佳提供上行动能，标普指数也很难突破4000大关的整数位封锁。从技术形态上来看，指数价格形成了多重反转结构， K 线受到英国决议的影响，大举跌穿了颈线的支撑，释放看空的动能。考虑到未来两周消息面动能不足，如果英国的政策没有太大的变化，那么标普指数应该以短线逢高做空为主。现价上方的关键阻力在3900大关，该位置是头部颈线和斐波那契 0.382 回调线的共同结构，价格如此轻易的突破令该位置呈现较强的反向阻力。再上方的阻力则是位于4000的整数位大关附近，入场时机可以模仿上周的通胀行情，等待美国数据利多出尽后再行逢高做空。与标普指数技术面相同的资产还有很多，几乎所有的风险资产目前都面临着见顶回落的风险，相比之下避险资产的表现却要强势很多。除了上周五提到的黄金以外，美国国债同样扛住了压力。不过即便如此，这些商品也处在震荡整理的阶段，未来的两周上行空间其实很有限，需要等待回调后再行入场多单。而目前市场中最具增值潜力的反而是颓势近现的国际原油。从 WTI 原油四小时图来看，油价的涨跌可以说和资产的价格是截然相反，美国极差的经济数据令资产价格上涨，令大宗商品下跌，加息所导致的需求下滑已经对一级能源价格持续施压，而市场所期待的产油国供给下调却迟迟不见踪影。我们之所以说原油具有增值的潜力，不是说国家的需求已经回暖，油价已经见底，而是一方面需求下滑已经纳入市价，另一方面 OPEC 和俄罗斯的态度一直是以支持油价为主，因此油价越低其反弹的空间与动能便会越大，相当于在趋势行情中不断的寻找值得入场的扭转点，属于低胜率高回报的策略。因此我们需要采用左侧的交易，相应提高盈亏比。从技术面来看， ISI 相对强弱指标已经形成了底部背离的形态，释放一定的反转信号，交易策略可以关注70到73的前低点需求区，可以在70的整数位下方附近设置严格的止损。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今日关注数据，德国方面有12月份 IFO 商业活动指数。以上便是今天的全部内容，感谢大家的收看。